北京时间7月23日，斯坦科维奇杯今天就要开打了。今天下午16点，中国男篮将对阵突尼斯男篮。这也是中国男篮自 NBA 夏季联赛返回以后，第一场较为正式的比赛。这场比赛，终于中国男篮的球迷们来说，重点就是关注两个人，看李楠如何用好他们吧。此外，今天下午的比赛，视频直播安排也出来了。中国男篮近期可以说以休息为主，自从7月18日从美国回来后，球员们都在慢慢找回状态。在此前的 NBA 夏季联赛中，中国男篮取得了1胜4负的战绩，球队虽然和 NBA 的球队差距很大，但这五场比赛，球员们展现出来的精神面貌还是很少见的，斗志昂扬，精神饱满，很是不错。在这五场比赛中，郭艾伦、周琦、王哲林等人都展现出了不错的状态，这为李楠的排兵布阵带来很好的帮助。不过，五场 NBA 夏季联赛之后，中国男篮有一项任务并没有完成，那就是裁员。球队中现在还是有17人，还需要淘汰5人才行。李楠之所以没有那么快就下手，是因为他感觉到目前的中国男篮阵中遭遇到了伤病的困扰。易建联有伤，丁彦雨航有伤，孙铭徽有伤，使得他不得不重新审视如何裁员的问题。但是这种局面也不会持续多久，斯坦科维奇杯两场比赛过后，接着是两场与喀麦隆的比赛，届时李楠很有可能就会做出裁员的。斯坦科维奇杯首战，中国男篮的对手是突尼斯，这支球队是非典型的非洲球队打法，他们有非洲球队的冲击力，但是技术层面又很细腻，其实他们更偏向于欧洲的打法。拿这样的对手来为中国男篮热身，自然是有其价值的。那么这场比赛中，我们重点就要关注两个人，一个是丁彦雨航。在 NBA 夏季联赛中，丁彦雨航只复出打了两场就高挂免战牌了。在外界分析看来，丁彦雨航的伤病很有可能出现了反复了，这才使得他不得不休息了。另一个人就是周琦，这个大个子球员在夏季联赛中有着不错的表现，不过最后一场与太阳队的比赛，周琦表现差强人意，赫然吞蛋，叫人看不懂。